我来念，我看到这张照片的时候，我很震惊。Hey yo yo, what up? Welcome back to my YouTube channel. 我是旭豪。就这个礼拜呢，就做 review on my uni life part two。第一个呢，就是 mechanical trip 哦，那是我们 first year 的一个 trip， 然后有些还蛮不错的全景照给你们看一下。So, 这张照片是在信州桥拍的，然后忘记谁帮我拍的。然后这一个是我的一个 cosmate， 他叫 Nicholas， 然后我不知道那个照片是我爸拍的还是谁帮我拍的。这个照片也是我，然后我也忘记这个是在哪里了，我们好像是阴差阳错走到去一个地方，然后拍到一个还不错的照片，就是在海边，然后跟我的一些朋友一起拍的。这个照片就有点帅啦，就是我们跟一个男生一起拍的一张照片。这张照片我也不知道怎么会有，这个是驾车的时候逮楼，然后今天子贤还有志凯，然后这个是我们晚上喝酒的时候拍的照片。好像其他人是去唱 K， 然后我们没有去，我们就在我们的Airbnb 那边 Q 一下。这个是我跟方泉的一张照片，我都不知道有拍过这样的照片。然后这个呢，也是我们一起吃饭的照片啊，这是另外一桌。然后这个是在那个农场拍的照片，为什么会歹楼被切一半的我不知道啊。然后那个是苏烟包着一只羊。然后这个是歹楼很帅的一张照片，看起来很瘦啊。然后这个是我们在巴沙马兰拍的照片，好暗哦，哇，有这么多照片。然后这个是希杰在喂羊吃东西，然后这个是有点黑历史的照片，可是我觉得大家玩得很开心就放出来吧。这个只有 focus 到 Zachary， 所以是很奇怪的一张照片，可是还是蛮好看的。你看那个霸凌者那个国冠的是什么东西，然后这个是傣楼跟傣嘎姐，然后这个是我们拍的群体照一、群体照二、群体照三，然后这是喂，这个是之前拍的，也是一样，一个是我们跳起来嘛，一个是我们跑起来的，然后这张照片非常gay，这是我们最后一天临走之前，哎呦，这个是我们最后一天要走之前拍的照片。这个是无风，不是 edit 的，这个也是人家 edit 的，不是我 edit 啊，全部都不是我 edit 的，我只是在我Google Photo找到了，然后我就放上来。啊，这个是我们在那个农场拍的照片，大家都看起来好年轻啊。OK， so mechanical the first year trip 就这样子了咯。除了在大学交了一些朋友之外呢，我在我的college 那边呢，就 MCKL 那边也是交了一帮很好的朋友，然后这是我们不知道什么时候突然间想要 video call 拍的，然后大家都在不同样的地方努力学习，有些人在英国，有些人在德国，很想念他们其实。 OK， 然后这个是我 first year 的 mechanical night 拍的照片，然后这张照片好萌哦，我也不知道到底谁拍的，还是以前的 camera 都是这样不清的。然后这个是我们 Matrix 的朋友一起拍的照片，这些照片哎呀随便他放上来啊。这个是他们女生拍的，然后这个是 Chindic 跟两个女生，这是一个 group selfie， 然后哇大家看起来好年轻啊，虽然只是看到我 一双眼睛吧。然后这个我也不知道怎样拍，是还看起来还不错的照片。然后就 move on to Sugar，这个是我第一年打 SUGAT 的时候，就 SUGAT 是我们的一个比赛，然后每次我都去参加篮球啊。然后第一年其实我也是不知道怎么将被 selected 去打，然后就阴差阳错就跟很多人做了朋友啊，然后其实很感激，因为建新啊他们给我这个机会咯。然后这是我第一年 SUGAT 拍的一些照片，好想念你们哦。现在有 coronavirus 啊，然后不能去打球。然后这个是 Woodslaw， 是一个 university subject 来的。然后我那时候做的是香水、henna， 还有是自行车。然后那时候赚了应该还蛮多钱的。除了 Sugar 之外，我们还有去跟一个美国大学打一个比赛这样哦。然后它是叫 California Baptist University， 每一年都会来跟我们打球的。那今年也没有打到，因为 COVID-19 的关系，可是没有关系咯。打了三年也是不错啦，就是一个蛮不错的 experience 吧。他们也不是专业打篮球啦，因为他们是来交流交流一下咯。
这个是我们跟他们的群体照，然后隔天早上我们跟他们去吃早餐的照片，这个是跟其中一个领队来的吧，他也是一起拍的照片。所、so, 以这一张呢是不知道什么 class 的，应该是 statistic 的啦， statistic and probability 的 class， 然后是应该是一个 group assignment 来的，然后拍到一张我们非常可爱的照片。然后这个是我们的一个 mechanical dinner， 这个照片是我们在里面拍的，然后这个另外一张照片是我们在外面拍的。所、so, 以一开始呢，我们的那个 second year 的第一个event 就应该是花鞋之夜咯，也就是选校花校草了。然后那时候我们 first year 的时候其实是没有做东西啊，我也不知道做没有做东西。然后我们第二年就比较 supportive 一点，然后就有去看啊，看人家表演啊，跳舞啊那些咯。然后这一个是群体照哦，就应该是 first year 到 final year 都有在里面。然后这一个是我们 second year 的人，就我们那一年的人跟那个我们的细花细草拍的照片。我还记得那年他们讲我们的歹楼黑箱作业把那个细花拍到去自己的 family， 然后刚好我是跟他同 family 的。然后那个细草呢也是我的一个 matric 的朋友，然后之后就没有读了，因为他要读 actuarial， 所以他去读了 A level 吧应该。然后现在他也是转系了，他也是没有读 mechanical 了，他应该是去读Mathematics 了。然后第二年的我呢就 join 了建行，他们又参加了一个比赛，应该是 Penang Open 的，然后我们 form 了一个 basketball team 叫 Beast， 然后现在还有 Facebook page。 然后这是我们打第一场友谊赛之后拍的照片，这个是一个包括我们 opponent 的照片，然后这个是我们的 group photo， 然后我们有一个 Beast 的 logo 了，很帅了。然后这个就应该是我们打了第一场比赛之后拍的照片，这个应该是方学很希望我讲的，就是我们 MLSG 差不多每一年都会有一个像 supper 跟 dinner 的。这个是我们 first year supper 去那个我忘记了什么名字，去那边吃 supper， 然后之后我们也有去那个 Tom Yum 吃 dinner。 然后我找到这两张照片，我不知道那个照片是什么 event 了，因为已经太年代久远了，然后可是是一个很不错的 group photo， 所以我就想要放上来给大家看一下。如果大家记得是什么 event 的话，请帮我在下面 comment 一下，因为我真的是不记得了。我 save 表下来哦，我直接 rename 它 forgot what event， 因为我真的是不记得还是什么 event 了。可是大家都笑得很开心，然后这个是我们招牌的动作。接下来给大家播一个我很耍帅的一个 video， 然后是表演扯铃的。虽然现在我已经没有玩扯铃了，可是当时是有表演一个 event， 然后是有扯铃表演的，所以我给大家看一下，然后我们 proceed to next one。哇，来你看，我看到这张照片的时候很震惊，这个事情我还印象深刻，是因为我有一天要去上课的时候，我们都是踏脚车去上课的嘛。然后我就看到，哎，怎么我的脚车会在这里的？给大家看一下照片，为什么我的脚车会在树上的？然后那时候我就很生气，我就拍上去。然后那时候我也没有破这个 KJ， 我也不记得啊，总之我就很生气，因为我不知道是谁把我的那个脚车放到树上面去，真的是很讨人厌。然后这个照片是我之前回家的时候在 ETS 上面拍到的，是在怡保的站停了一下，然后看到这一幕真的是吓到我了。然后那时候我就直接拍了，然后我就 send 上我的 story， 然后还有 send 上给我父母看，他们讲哇哦，没有看过这样高级的那个货车，然后有这样多外国人在车上。当时候呢，我其实很想换一双篮球鞋了的，因为我的篮球鞋已经要坏了。然后我很喜欢这双鞋子，它叫 Crazy Explosive，然后我是2017年的，很漂亮，给大家看一下照片。其实我到现在来觉得它是一个很好看的十三鞋。哦，我记得了，我那时候没有买它，是因为它的底是水晶底，然后很不耐，因为看一下我那时候的篮球场就知道了为什么不可以买水晶底了。哦，我差点忘记了这个 video 啦，是一个我们准备那个 Ships of Tomorrow 的一个 event， 然后是鼓励那些中学生来参加比赛的。是一个 SME 的 event， 然后那时候我们就想办法要做出一个 rocket launcher 出来咯，因为我们那时候是想要做 water rocket 的比赛啦。
所以我们要做一个 launcher， 然后那些学生就 design 那个他们的 water rocket 啦，然后我们的 water rocket 呢也是一个 prototype 来的，没有那个 parachute， 然后就是给他看一下可以射多远、射多高这样。很快呢，我们的 SAM 就过来了，我们就在礼堂前面拍照。我记得这个也是很快考完试的，然后就是我们的群体照咯，然后还有一些照片是独家才有的，就是这张当天在我们在准备排队，就他们要拍照之前啊，我们已经拍好了，所以我们就拍了一张照片，然后大家都 very excited 啊，因为我们考完试啊，然后当天晚上还是过一两天的晚上，我们就去吃 dinner， 然后这个就是 dinner 的照片，然后大家都很开心。OK， so that's all for this video， 然后如果你喜欢我的 video， 就帮我，如果你喜欢我的 video 就帮我 like， 然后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开启小铃铛。然后如果你还没有看我的 Review of Uni Life Part 1， 那个连接在这里，然后如果还有什么想要看的可以 comment， so that's all and see you guys next time。